多数人会用诗歌称赞世界的美妙，而世界会称赞少数人的灵魂。那灵魂是乌云与星空下沉默千年的峭壁才懂得的坚韧，是与一切侵蚀相对撞时所换得的独立于一切的骄傲，是掌控一切的野心，更是弹指间洞悉一切的灵感，是拒绝规定去处的雨滴，是不暗示枯萎的植物，是在整个世界的耳旁说出的不可能被无视的频率，是高原的寒风凝结成的静谧，也是海洋的低吼与汹涌，是擦亮描摹过亿万双翅膀的双眼，或是在某个远方只为你雀跃的眼神，是寻找世界上每个角落的顺势之美，一是将那惊鸿一瞥定格为永望，是摆脱得掉世俗的偏见却摆脱不掉的万众瞩目，是让该看见的被看见，也让该敬仰的被敬仰，是这世上的每一只飞虫与神明都希望被赐予的自由，是成为每扇房门的主人，是让隐秘的曲折里都有光的温度，是听到本该在明天听到的那一声精确的应答，是让后知后觉者寻踪迹前行，找寻自己在时光中的座次，是给这世界的所有问题一声包容而智慧的答案，是铭刻于历史的不朽传奇，是诗人笔下那不单调的人生，是不寻常的领袖开启不一样的未来，是你，是我，是 Moto Z 2018。